可是真心和绝情最后失去一切。哎，怎么会有这种女人呢？你对她那么好，她连一点感觉都没有。我也不知道她在想什么。不过，就算她这样对我，我也不会和她计较，也没有怨言，因为我相信人性本善。他们是一时半刻不是真心爱我。对，你放心，俗话说人在做天在看，像你这么好的人啊，一定会再站起来的。嗯，我知道一时失志不代表一辈子落魄。嗯，所以我不会放弃，还一直很乐观，找机会东山再起。对对对，这就对了。哎，其实啊，我儿子也在做生意，你如果不嫌弃，我再介绍给你认识，看他能不能帮帮你。这怎么好意思啊？哎呀，你怎么这么说呢？我还在想我不会教儿子。哎，今天能够认识你啊，我一定要他向你好好学习。老太太，别这么说，你太客气了。嗯，我相信你儿子应该也是做大事业的人，更有才华的儿子，你应该感到高兴才对。哎呀，说到我那儿子真是一言难尽。你慢慢吃啊，我再进去取盘水果。哎，老太太不用客气，真的不用客气。哎，别客气了呀。已经好久没吃这么好了，坐在沙发上觉得很舒适。看来我一年又要走运了。老太太儿子如果是大老板，我一定要好好利用这个关系翻身。不用了，人已经在家里了。真的？哎，妈，奶奶，你进来听电话，我要向他道谢。不行，人家宋家睡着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先去买东西，再接你一路回来送你吧。哦，好吧好吧，那我有空再去买吧。不行，你现在就去买。不行了，妈，我现在还有事，等我忙完了，我马上回去。妈，救你那个人叫什么名字？对了，我太高兴了，忘了问他了，可是他现在睡着了。哦，没关系没关系，不然啊，我买完礼物之后啊，就马上回去了，你再帮我介绍啊。要快一点啊，啊。
其实我今天啊，都没跑到来。为什么呢？现在这个时间，机场那边应该有客人才对啊。哎，他根本就没有排客人给我。管理的部。